这是 Alice 李台湾为 LibriVox 所录的台语唐诗。第43首《长干行》，李白作。切发错福叶，折花问前结。龙骑竹马来，绕床弄青白。东居中间里，两小无嫌猜。十事为君夫，修颜未上开。低头向暗壁，千唤不一骸。心我思点迷，愿当真有害。伤存抛自信，气象望夫台。十六君远行，孤同厌有呆。我月不可触，愿生天上爱。门前知行迹，一一成六台。台心不能舍，落叶秋风走。八月蝴蝶来，松飞西园草。感触伤切心，坐愁红颜老。早晚下山巴，有将书报家。相迎不得晚，直至中风沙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